还蛮好奇，就是小老板先生干嘛一直处在我们摄影棚内啊？要来找我？不好意思哦。没关系，你去跟他谈生意啊，这节目我一个人来撑就好了。反正父子俩连累来欺负我吗？父子俩，哎，我倒是来调查看看啊，因为杨老板真的，你会觉得杨老板啊，他也，比如说他真的很喜欢大 S， 然后每次我都在节目上抗议说杨老板你偏心，然后或是故意说总经理比他感觉贵气什么的。像一般人如果遇到这种事情，他就会说好了好了，其实小 S 也很可爱。可是杨老板他真的非常有个性，就即使我百般的跟他抗议说大那个杨老板很偏心，他还是每次来都说。大 S 真的很美，很美，然后完全不理我，完全不理我，然后偶尔就试着这样跟我聊两句，然后就立刻把目光你知道射到大 S 身上。我觉得杨老板真的很有骨气，我要来调查一下，有骨气，就是从他儿子这边来看看哦，就是杨老板平常私底下在家里啊，也会常常跟你聊到大 S 很美的事吗？等一下，等，从来没有，从来没有。那他会不会常常跟你讲说他比较喜欢大 S 什么的？其实他一直都说小 S 比较可爱啊。身为老板的人，我不想要听到说谎话。你坦诚的告诉我没关系。没有啦，我今天其实你们两个我都有事要跟你们谈。有吗？你也有事要找我吗？要不然勉强跟他谈谈什么？明天要吃什么？想说你觉得百分百便当还好吗？跟你谈这个。好了好了，不过讲真的啦，那个小老板的头发是前面那是怎么搞的？就自然卷嘛，没有是横的一直线呢，是有用尺这样修剪过的。不要再去。我没有设计师吧。好了，那你凭良心讲，大 S 漂亮还是小 S 漂亮？其实都漂亮。那为什么不找我演《倩女幽魂》？你说，连姥姥的角色也不分配给我。不行，那这样太欺负人，因为倩女只有一位了，所以没办法。那将来有可能会帮我安排一些戏剧性的演出吗？一定会有。那讲真的，杨老板是不是想要撮合你跟大 S？ 当然不可能啊！你自己私底下没有想追他的意思吗？从来没有。那我呢？也没有。你这家伙怎么这样子啊你？我想要从儿子方面下手了解爸爸嘛。嗯，我看得出来父子俩都对你偏心。其实真的也没有哎。如果硬要选，那杨老板跟小老板，你要哪一个？你白痴啊你！没有，就是真的，其他男人都没了，只剩下他们两个。全就是掉到小岛上面，然后就现在你呀、啊、杨老板还有杨宗宪大，我不想要玩这个游戏。来嘛，你试试看嘛，就他们两个不想，不想玩这个游戏。你要哪一个？我不玩。那林总跟杨老板，我不玩这个游戏。小 S， 你真的很，你心机真的很重哎，你。这有什么好心机重的？要是我会选杨宗宪大哥，你随便你，好去结婚好不好？两位，来来，老师，就是我弄你一下额头，你就。像飞哥那样会这样前后震啊！不用弄额头，直接就会动了。你直接来，就把你前面的你不会，老师没有，小猪哥你会吗？平常最爱耍宝了。小猪哥，你们以前跑秀场的应该会啊。小龙，男生好像都不会。怎么可能不会？这位大哥你会不会？你会对不对？来来来来。弄弄看，没有，我帮你拿，你弄一下给我看。来来来来，不要给我来来，不要叫来来了，哎，算了，来了，好了，就打起来。这位先生，你会吗？你不是说不要惹他吗？对啊。你知道我姐昨天叫我不要惹他的时候，我还想说，因为我近视眼，我看不清楚人的那个五官，我还想说为什么呢？他新来的应该感觉大家可以处得还蛮融洽。然后后来回家之后，我去看重播，就到他那一段的时候，哇塞！真的双眼透露的杀气，就是那种你再讲一句，我就过来揍你。这位大哥，我知道，我以后不会再提到你。你动动看，你弄我一下耳拉，拉哪里啊？就这样拉前面，然后先有一个动力。没有啊，有啊，根本没有。你知道我小时候啊，就看到那个。有人就是我忘记哪个艺人，他们眉毛会这样东翘西翘，然后我就回家练习。小启泰启泰哥，他的嘴巴，然后我就练习我的五官几乎都可以分别单独动。你的眉毛可以单独左右动吗？不行，我可以耶。我右边失控，你看，好厉害哦！而且我鼻子也会动，鼻子我也会啊，对不对？对，我鼻子也会动，而且我嘴巴也会。你嘴巴会那样吗？嘴巴我会这边。那另外一边呢？没办法，我嘴巴也可以。你看，好嘞。那你嘴巴配合眉毛跳，然后鼻孔撑大。鼻孔不行，只要有嘴巴可以。可以，大 S 可以。有嘴巴，你要演倩女幽魂就给我试试看。鼻子跟嘴巴都是利用人中的力量，人中只有一条。要当演员就是要挑战。
妹妹希望你成功。过完了。好、啊，来先分开，不然那个嘴巴嘴巴跟眉毛北气。好厉害！有吗？刚刚有吗？有，再快一点，加快呗！来，跟上 tempo， 来 1 2 3 4 5 6 7 8 1 2，不行，只能一下。那比着我们来比看谁快呗！快腿，好像差不多。谁快？谁快？好像差不多。我耳朵也会动哎，你看，哇，很厉害、哦！我知道哪里跟鼻孔通了。对，你在动耳朵的时候，你耳朵跟鼻孔通，对，嘴巴跟鼻子也通，因为人中。你知道吗？我觉得你好有才华哦，真的是倩女幽魂非你不可。你知道我小时候都在想说，就在练习，然后练习之后我想说，哎，我读书好像从来没有这么认真过，因为我小时候想说我一定要练成两边眉毛都会动，然后我想说，哇，要是学校有一天的考试是考说五官分别上下动，我一定全校第一名。哎，这真的不容易。我觉得你身为人能够这样善用自己的五官是一件好事。我还会闭眼睛斗鸡眼，闭眼睛斗鸡眼我也会啊。你看，先闭眼睛，再斗鸡眼。就这边会形成这样皱纹，一般人不会，因为我每次说一般人不会，而且一般人连闭眼睛眉毛再翘起来都不会。对，你知道我在学校是。我们来看看，小龙，小龙，你先闭眼睛眉毛再翘起来。哎、欸，你会耶，闭眼睛斗鸡眼。你看他不会，不行，一般人都会这样。对，不行。或者这样，你知道乱弄一通，小猪哥闭眼睛，然后眉毛翘起来。哎、欸，你会耶，闭眼睛斗鸡眼。没有，这翻白眼，他算蛮有才华，翻白眼。来来，这个小哥。你头还蛮帅，弄一下眼睛，闭眼睛，然后眉毛翘起来，不行，你看不行哎，眼皮会突然抖。对，他们会，然后眉毛要翘起来，眼睛就跟着张开。那么请他示范一下，我去，小龙，小龙，小龙，小，你也不敢，完蛋，我们八大出现一个比我们俩还要狠的角色。